原来你真是叛徒，老大，是不是有什么误会？你看看他是谁。 他已经告诉我了，你之前跟两个警察一起去找他。如果你不是叛徒，怎么会跟两个警察一起？难怪我们每次交易都出事。我这么相信你，你出卖我，你这个叛徒！ 看够没有？没有啊，你穿成这样来大排档的，很难不看你。干炒牛河，收你100。小姐，开车前狂喝很危险。你还挺多事的，从我下车一直盯到现在，现在还要管我，你是警察呢，还是我妈？ 美女被人撩也很正常啊，撩也不了你这种大叔。我有代驾的大叔，不像你一个人那样自己喝闷酒。原来我们错过彼此的时光，在一起不再是奢望。 好，太子哥，我马上赶过去。是 ，OK。 大叔，过马路小心点。 小心打滑啊，妹妹。